大家好，我是一位科比的粉丝吧，今年是我也是我喜欢他的第十年。基本上在我上学的那几年，上初中，我就非常想逃课去看他的比赛，然后我们老师因为这个事情说我很多，就说一个女孩子为什么那么喜欢篮球，你这么喜欢她能得到什么呢？ Number 24 from Los Angeles Lakers Kobe Bryant。 当我第一次见到她的时候，是我已经高中毕业了，然后也没有钱，刚参加工作，2000块钱一个月，然后买了一张2013年 NBA 中国赛湖人队勇士的比赛，然后买完这个门票之后，花500块钱买一张看台的票，然后买完这个门票之后，也没什么钱了，也没发工资当时。然后买了一张卧铺，坐了10个小时的火车去了北京，只是为了看他一眼。可能去过那个五棵松体育馆的人会知道，它很大很大一个球馆，然后我坐在那个看台上面，这场比赛用望远镜才能看到他的后脑勺。但是在他出来的那一瞬间，眼泪瞬间就掉下来了，因为那个人我曾经都是通过电视屏幕看到他的，但终于有一天我不用隔着这些东西我就可以见到他，虽然他离我很远。很多人问我你为什么那么喜欢他，其实我相信作为科比都知道，因为科比曾经说过，他记者问他为什么这么成功嘛，他就回答了一句话，他说你见过洛杉矶的凌晨4点钟吗？记者说没有，然后科比回了他一句，他说我见过洛杉矶每一天的凌晨4点钟。这我想这就是他为什么这么成功的原因吧，也是他这个精神一直激励着我，在遇到很多事情的时候我都不会放弃。我之前还在合肥开过一个球馆，篮球馆，然后我的球馆里面就有一句话叫 Thank you Kobe， 因为是他出现在我13岁的夏天，给了我这个梦想，让我的人生从此有了一个明确的追求。因为偶像的力量很大，眼泪要下来了。我自己是个设计师，其实，然后所有做的东西都是关于科比。我跟我男朋友认识也是因为科比的原因，我跟他谈了，今年是第9年。我家里有他每一件球衣，除了全明星跟奥运会，其他所有的配色的，所有号码，还有他高中时期的33号。酒红色的球衣，从头到尾只要是你他的是科十二，我脚上的是科十一，都是。他退役了，对于所有球迷来说是不舍，是不舍。但是他退役之后，我也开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这样就不会再受伤了。他之前在勇士的那场比赛中跟腱撕裂，其实他倒下的那一刻，我就知道这可能是他。这可能是他以后就再也不会打，是他的怎么讲呢，对他职业生涯的一个毁灭性的打击。当时我就非常非常心痛，后来他休养了很长一段时间，我就在想可以了，我真的是，我以后可以靠看视频什么的，我真的不希望他再受伤了。 I love you Kobe forever。Mamba， Thank you。 I love you Mamba Kobe forever。 好，谢谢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黄婷婷。